根据原理图备齐所需元器件，照图焊接好电路即可。为了方便演示，我们选择焊洞洞板。
将我们的电路组装好。这里是我们的 TL494驱动电路以及功率放大电路。输出接一个彩色电视机的高压包，两输出端子之间串联一个1微法左右的 NKP 电容，就是我们的电磁炉电容。彩电高压包采用负极放电的方式，将负极引出来，高压包的正极连到我们的电脑 CPU 的散热片，在这里这个放电头用了一段康铜丝，我们这里用一个12伏的 BR 器做输出，经整流槽整流，滤波电容滤波后，直接供电给我们的等离子扬声器。电路检查无误后，我们接上电源。调节我们这边的输出，先调占空比，为了方便演示，我们先将灯关掉，然后调节，使电路处于谐振状态。